家平安，大家好。在你知道亲喂前必知3件事之后，你就可以开始你的精彩亲喂之路了。还没看那支影片的，赶快先去补起来，才不会多流泪多崩溃哦。今天整理了亲喂前期几乎所有妈妈都会有的，也都抓不准的问题排行榜上第1名。在我走过了那充满100个问号的坎坎坷坷，让我通通把重点结论告诉你，干货满满。Are you ready? Let's go. 亲喂到底要喂多久啊？来，我知道你们要一个数字，我先满足你。我目前全母乳亲喂是左咪20到25分钟，右咪15到20分钟，总长平均35分钟。哈，这什么数字啊？I know， 不要担心，我一定让你知道这数字是怎么来的。其实出院回家正式开始喂母乳后，我是从1个小时甚至喂到1个半小时开始的。因为住院期间，泌乳师都会频繁的来我房间提醒我喂 baby 了吗？如果还没喂，可以喂了哦。但是我家这只从出生一直到大概6到8小时这个期间，完全没有想喝奶的欲望，它只想睡。一开始泌乳师看我一脸担心，还安慰我说，一般 baby 出生本来就会一直睡，不要担心，大概在3到5小时这区间就会想吃了。结果6到8小时这区间，每次把 baby 送上来百喂含乳的时候，他都兴致缺缺，只想睡。泌乳师就开始小担心，不是担心 baby， 是担心如果含乳不够，我的大脑受到的刺激就会不够，也就连带我的奶下不来，因为大脑没有接收到 baby 需要喝奶奶喝多少的讯息。到时候回家，我就将面临所谓的自以为奶不够的恐慌。我之后会拍一集认真讲解，让你破解奶不够的迷思。太多人都被误导而有错误的理解了。有兴趣的你们赶快订阅起来，按下小铃铛，才会在我上片的时候收到第一手通知咯。好，回到产后住院期间，这也就是为什么泌乳师与护士殷勤的来查房，追踪 baby 喝奶状况。大概6到8小时区间过后，百喂含乳的时候 ，baby 开始有想喝、想吸奶奶的欲望了。为了弥补前面区间缺少的含乳刺激，泌乳师就要我尽量让 baby 吸，吸越久越好，只要他要就给他吸。OK， 这就是产生我出院回家后开始亲喂的一些误会原因。在医院的时候，我们这只是从兴致缺缺、不怎么想含，到停停吸吸个大概15分钟，最长40分钟。我那时候还不知道睡了要叫醒，让它快喝，所以就拖得比较长。回到家，等我修复完我的乳头，开始亲喂，已经是出生第5、6天了。这段细节我在乳盾那支影片有介绍，想知道的就去补一下。出生5、6天后，当然状况与刚出生已经又不太一样，但我却还是按照刚出生泌乳师交代的方针在亲喂。baby 还想吸就给他吸，这就是为什么我喂到天荒地老，喂不完的感觉。一开始还要每隔2到3小时喂一次，请你算算我休息的时间有多少。每个 baby 喝奶奶的速度是不同的，就像大人吃饭，有人咻咻咻扒3口他就吃完了，也有人细嚼慢咽，总是最后一位吃完。亲喂因为又无法知道量，所以当妈妈的就很怕 baby 没吃饱，只要有泌乳师说的 cues， 像是吃手手啦、吐舌头，像那样捏，我就继续让他含乳。因为我家 baby 又是属于慢慢吃型的，我就会自己换算，他吃那么慢，如果换算吃快的 baby 一样吃20分钟，他要多个5到10分钟才有那个量吧，于是时间就这么延长了。就这样1个月过去了，想到要喂奶，我已经有点心生疲惫，因为一喂就要1个小时、1个半小时，然后再过半小时到1个小时，我又要开始喂。于是开始询问身边的有经验妈妈们，亲喂都喂多久？大部分回给我的是总长没超过20分钟。我整个傻眼，表示各边10分钟，也跟我落差太大了吧？可是我真的是根据 baby 的 cues 满足他的需要啊，怎么会差这么多？也有些个别15分钟或20分钟的。当然听到之后想说，那就试试咯，就从个别20分钟、总长40分钟开始调整下来，开始进入不断调整、缩短、调整、加长的阶段。好，你们一定会问，那缩短和加长的标准是什么呢？举例来说，我有缩短到个别15分钟，总长30分钟过。离乳后 ，baby 明显皱眉、吵奶，
那就是他还要喝，不是睡着离乳开始哭哦，是清醒的状态。那我就知道一，他可能不习惯时间缩短；二，可能他真的还没饱，所以就多试几次。新生儿一天下来大概也喝个8到12次，也够你搜集数据了。如果几次下来 baby 都呈现一样反应，我就会时间加长5分钟看看。妈妈们应该或多或少都从医护人员那边得到这个资讯。怎么判断 baby 是否吃饱呢？小手掌握紧就是饿，打开就是饱了。我只能说，这某种程度上真的很模糊，对吧？所以我观察下来，我们家这只如果有吃饱、睡饱，它就会在离乳后或睡醒后，脸上表示满足的伸一个大懒腰。所以，请你也用心的观察一下你们家的 baby 在吃饱睡饱后的反应是什么，提供自己多一个参考依据。再来 ，baby 只喜欢喝右咪或左咪，我会大小奶怎么办？其实满月后早就已经可以观察出 baby 偏好吸哪一边，所以亲喂还有可能有大小奶的问题。这也就是为什么我最一开始给的亲喂时间左右咪是不一样的，就是为了要平均一下 baby 喜欢右边会吸比较大力、吸比较多的问题。大概到2个月左右，我有请我老公帮我鉴定一下，是不是右边比较大。他说有一点，我才开始拉长左咪的时间，给 baby 多吸一点。这4个月下来，在无数观察、记录、调整下，得出我一开始说的那个数字。留一个5分钟是弹性时间，视宝宝状况立即应变。若需要缩短或加长一些，也都是有可能的。时间其实只是妈妈与身边的家人有个大方向，每个 baby 的食量、喝奶速度、个性都是独一无二的，真的要靠耐心、爱心、细心的观察你的 baby， 加以调整亲喂的时间，没有一定要喂到几分钟才可以这件事。最终 baby 有没有吃饱，除了看他每次喝完奶的反应外，就是失尿布量。我从黄聪宁小儿科医师那里学到的判断依据就是：一、每天是否有5、6片重重的湿尿布；第二，尿液是否呈淡黄色。其实就跟大人一样，你水喝得多，上厕所你就上得勤，尿液颜色也就会比较淡。以上就是母乳妈妈们的问题排行榜第1名，亲喂时间要多久？大解析。如果这部影片内容有帮助到你，请你帮我按个喜欢，让我知道，然后订阅按小铃铛就不用说啦。每个 baby 都是独特的生命，在别的 baby 身上的状况，不代表你的 baby 也会那样。如果你跟我一样愿意选择亲喂自己的孩子，那就需要加倍的恒久忍耐与恩慈，很多很多的爱在这个孩子身上。你是孩子饿的时候找的唯一对象，他知道饿的时候就是找妈妈。随着孩子一个月一个月长大，你会非常享受亲喂的这段有限亲密时光。时间过很快，换个角度，透过这个特别的方式去了解你的新生儿，在亲喂的时候跟他说说话，摸摸他，看看他，亲亲他。希望每一位的新手亲喂妈妈，在我的经验分享与其他管道的辅助下，能与我一同拥有这种不一样的幸福。我是一位在 LA 的全母乳新手妈妈Jo燕旭，有鉴于网络上相关经验与资讯实在缺乏，希望透过我的经验毫无保留的分享给所有新手妈妈们多些参考值，并期望让这些资讯常识化。透过这些资讯的普及，让我们每个人一起减轻孕妈咪、生产妈咪的一些负担与心理压力。毕竟怀孕与生产已经非常不轻松了。欢迎留言告诉我这次的分享是否解答了你心中的大疑惑，并将影片分享给身边的所有人，既能成为他们的帮助与鼓励，也能促进妈妈咨询的常识化，就靠你们了，加油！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